没有钱。没有钱。Hello。老师能听得到你说话，但是老是听不到沙鸡哥。师哥的声音我这里也听不到，看着那个就在打圈儿。金牧师，你那边师哥有声音吗？没有没有，就在打圈了。你跟那个昌美，你为跟那个雅各说一声，我在这里上海小组有一点事情。啊，哦，弟兄生病了，我们一直在为他祷告。哦，有耶稣。啊，你在那边帮我那个注意一下下啊。好的，好的，我知道了。好，嗯。老师以为是我的声音坏掉了。嗯。好。去唱呗，那金牧师说有事情，你祷告不？金牧师，你说啥？金牧师说不是说他刚才说这上海那边有事说哦，话，好了好了好了，我好了好那了，我现在52人，我来祷告好了啊，我那边弄好了，我们来祷告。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主啊，让我们能够成为主啊众弟兄姊妹的守望者。主啊，孩子刚才此时此刻也是为我们上海主啊弟兄姊妹一位老人家的儿子手臂主啊哦，突然之间主啊哦有伤痛交在你的手中。主啊，一家人正在着急中间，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向你仰望，我们实在把我们上海主啊山东公寓于老师夫妇的身体和他儿子的身体
主啊，都交在你的手中。主啊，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主你更知道我们于老师，主啊，一直在为我们守望着、祷告着。主啊，那个群一直是他在鼓励着我们往前走。主啊，让我们这个群更加靠近于你。亲爱的阿爸父，你来垂听整个山东公寓的主啊，哦，主啊，那个所有人弟兄姊妹的祈祷，主，我们为他的主啊，李老师，主啊，儿子的重担交在你的手中，因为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愿你主啊来垂听，无论我们在哪里为他代求，主你就垂听，你的宝血遮盖在他的身上，安慰我们的于老师。主啊，让他这对老年夫妻，主啊，为儿子所祷告，主啊，愿你来悦纳，愿你来垂听。我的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我们真的把大事小事都祷告在你的面前。亲爱的主，你来做工，以至于我们为我们的平台向你感谢。主啊，刚才这个耶和华的心，这首诗歌是我们礼拜天要唱的。主啊，你耶和华的心是赐平安的意念。主啊，我们向你感谢和赞美。你告诉我们说，当我们遇苦难，主啊，圣愿我们来交托于你，让我们全然靠你的恩典得胜。主啊，我们就向你感谢和赞美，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的祝福。主啊，我们把这个世界所有的灾难交在你的手中。主啊，把主啊土耳其、叙利亚、主啊地震交在你的手中。主啊，正在主啊一直还在主啊救护人员那个中间。主，求你来安慰这些家属。主啊，受伤的哦，主啊已经不在的都交在你的手中。主，你来做工，愿天上的主啊生命册上的数字名字增多。主啊，地狱里减少，苦难的人能够靠主得胜。主啊，我们就向你感谢和赞美。主啊，我们也听到主啊多哦，做很多很多的灾难，说这个疫情，主啊虽然看起来是已经结束了，但是主啊无形的还有更可怕的主啊瘟疫。主啊，我们实在交在你的手中，我们人类真的是来到了一个末日的时间。主啊，在这样的个时期，我们只有祷告仰望祈求于你。主啊，若更多的人得到福音。主啊，主啊，在末日的时候，主啊，真的是要更加为那些昧信的人，主啊，来祷告，来祈祷，主啊，让他们回转在你的面前。主啊，我们真的是人活在地上，真的不晓得下一秒是什么样的光景。主啊，主啊，我们只有交在你的手中，灵魂得救，是主啊预备了这样得着一这样的一个救恩。求你为他们预备救恩。主啊，主啊，只有救恩得着了，我们才不会怕主啊灾难。主，我们就求你来做工，让我们兴起更多的祷告的人、守望的人、传福音的人。愿我们今年主啊从家门走出来，走出家门，走出国门，主啊来，主啊为你福音事工，主啊发热心，也复兴每个教会。主啊，无论是主啊我们这边的教会，还是弟兄姊妹在自己那边的家里面的教会，都求你复兴我们。主啊，哦，让我们能够主啊，哦，有传扬福音的使命感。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所有的灾难就告诉我们一个原理，主的日子近了，近在眼前了，我们要警醒祷告，彼此主啊，哦，服侍。主啊，最要紧的真的是要彼此服侍。主啊，哦，互相代祷。主，让我们能够做你百般恩赐的好管家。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实在也为我们的国内的三支教会、家庭教会，主啊，主啊，要合一，我们也要奉你的名斥责一切的异端。主啊，一切主啊，不是按照圣经教导的一切主啊，哦，哦，主啊，不蒙你喜悦的主啊，异端都要一切都要扫平。主啊，还有那些拜偶像的任何一个主啊，一个教义、一个宗教都是偶像。主，我们今天基督徒也并不是一个宗教，那是一个信仰，那是一个得着了一个信仰，那是我们烂子回家。主啊，我们向你感谢和赞美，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也感谢你让我们主啊能够为国度祷告，为世界祷告。
主啊，世界有很多的灾难，主啊，祷告在你的面前，无论是大事小事，都让我们远离一切的战争，远离一切的瘟疫。主啊，把我们的国家也祷告在你的面前。主啊，我们今年真的是很艰难。主啊，有人主啊工作找不着，主啊有人主啊事业主啊能够走下坡路。主啊，真的是求你来做工，求你来扶助，求你来托住。今年也有很多的人正在寻找工作、创业，都交在你的手中。愿你自己感动着他们，主啊，让他们有聪明、有智慧，不做妄为的事情。亲爱的阿爸父，愿你把你自己的儿女带在你自己的旁边，启示的灵与他们同在，做出正确的主啊决定。无论是婚姻，无论是事业，无论是儿女之人，都让我们有你的同感异灵、启示的灵与我们同在。阿爸父，我们也为我们中国海峡两岸的平安交在你的手中，中国海峡两岸都有你百姓的缘故。主，让我们远离战争，主啊，远离一切的主啊不法分子，让我们中国主啊能够在世界能够主啊站立得住，能够有和睦相处。亲爱的主啊，我们天天为我们的祖国来祈祷，真的是感谢你，让我们生在中国，长在中国，为中国来守望，为中国来认罪。主啊，我们真的是中国人，大大的得罪了你，求你饶恕与赦免。从君王到百姓，主啊，都得罪了你。亲爱的主啊，让我们主啊祈祷于你，向你认罪。主啊，离弃偶像，主啊，转向你真神是唯一的出路。亲爱的主，我们就向你感谢和赞美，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的祝福。愿你荣耀充满在我们的中间，赐给我们主啊一个祷告的灵、祷告的权柄和祷告的能力，赐给我们，使我们能够在地上成为你的主啊真正的使者。主啊，主啊，不仅是单单靠这个几分钟的祷告，那是我们主啊在自己的内心时时刻刻要祷告，看到形势，看到人物，看到眼前的事，都应该要祷告在你的面前。我们也向你感恩和赞美，谢谢你也给了我们平安，谢谢你还要主啊借着各种各样的方式，还使我们能够在平台上反而得到恩典够用。主啊，每天可以来朝见于你，每天都可以从你那里得到的玛拿供应我们。主啊，我们向你感谢，我们向你赞美。主啊，我们跟世人知彼知彼，我们无不感恩，无不赞美，因为我们有阿爸父带领着我们，祝福着我们。主啊，我们向你感谢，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谢谢你保护我们。主啊，保护如同保护眼睛瞳仁一样的来保护着我们，赐下这样的平安，赐下这样的祝福给了我们。主啊，我们向你感谢。主啊，我们也深深的知道我们这个平台上有些弟兄姊妹很久没有来了，主啊，求你用你自己的爱吸引着他们。主，我们这几天没看到刘冲，主啊，那个主啊，那个丽，那个主啊，那个丽艳都交在你的手中。主啊，主啊，吉建华，主啊，主啊，都求你来做工，让他们能够上来听课。主啊，这两天我们也没看到翅膀，主啊，就求你来做工，愿你也。主啊，带领我们的翅膀托你，主啊，还有主啊李玲都能够在这个平台上学习得你属天的玛拿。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若不是你爱的心意，没有人来到你的面前。感谢你启示的灵，感谢你的爱吸引着我们。主啊，我们向你感谢，我们向你赞美，谢谢你。主啊，我们把你自己的仆人林尔文老师交在你的手中，他手中的主啊工作，主啊都求你来祝福，你所赐给他的是你为他预备的，愿你来为他持守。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仰望你的必不羞愧，仰望你的必见你的荣光。愿你的儿女们主啊都能够主啊能够得到你属天而来的祝福，把新的一年全然交在你的手中。感谢你主啊带领着我们每天走过，每个月的走过。主啊，得胜的主，我们向你感谢，谢谢你让我们在你得胜的主里面过好每一天。因为你告诉我们说，在这个世界有苦难，但是在你里面有平安。主啊，你所赐的平安是世人主啊不能够理解的。
阿爸父内在的平安才是真正的平安，内在的与你连接才是真正的祝福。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主啊，愿着这个平台上的每一个人都能够，主啊，哦，主啊，都能够得到你的平安与祝福。感恩祷告交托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阿门。好，感谢主。哈利路亚，赞主。啊，把时间交给老师。好了，听得到老师的声音了吗？听到，老师。好，非常好，哎，感谢主。好，那就把那个请同工把我们的那个档案打开来哈，我们直接就进入了。今天是星期五了嘛，啊，很快哦，这个时间真的是一周一周的过。哎呀，我们今年呢，啊，已经过了一个多月了，哎呀，好像还记得才刚刚新年一样。好，主耶稣，我们何等的感恩，谢谢你啊！实在是每日都是这样子来怜悯我们。主啊，我们真的是不能做什么，但是啊，主你一直与我们同在，主我们真是感谢你。好，好像老师这边也可以打开了嘛？好，太好了。这个是目前我们讲到的一些范围哈，那我们现在的话哈是雅各啊，要从这个拉班那边呢回到这个迦南这个地方啊，我估计应该是比较靠近雅各，先到107页这个地方。来，这个是以撒的事。好，我们已经都讲过啊，雅各之所以得着祝福啊，因为他看重神长子的名分。好像呢，我们弟兄姊妹，你得着祝福也有原因的啊，因为你看重你自己在教会里面的身份。你看中你是基督徒，你看中你是神的儿女啊，不一样。弟兄姊妹，我刚刚讲，很多人都不太看重他的身份啊。这个，即便是这个古代啊，这些啊，这个唐宋元明清这些做太子的，做这个王公贵族的。其实他不一定在看重他的这个身份啊，有做一些莫名其妙的事，也不合乎他应该做的身份，对不对？同样的，基督徒啊，你要知道啊，哎，这个不过是一般的小王啊，这个小国的小王子啊，他都有一个身份的，那但是啊，在基督徒当中啊，你要知道，我们乃是神的儿女，神家的儿女。地上的王的儿子都自以为自己了不起啊，但是我们是神国的儿子啊，神国的王子，那我们却不太看重我们的身份，这叫什么？这就会变成像以扫一样，不看重他长子名分。因为什么？我们是看重，所以神给我们格外的祝福。虽然我们那个看重了，也许有一些生命里面的还不够成熟，也不够老练，甚至于还有很多很败坏的地方，抓赌偷窃欺骗哎呀，最近听到有一个情况也是我心里面很难过，也为那个教会祷告，也为那个牧者祷告他经历了一些挫败，这个挫败可能是自己一个不小心或者是怎么样，然后我们不清楚，我们只能在后面为他们祷告。我们知道人都有他的这个软弱的时候，人也有时候会做出不合适的事情，不合乎我们身份的事，但是我们愿意悔改，我们愿意来到主面前，因为我们知道在人不能的，在神凡事都能。看起来人以为我们已经 over 了，我们 finish 了，我们没有用了，我们不再被主所纪念了。但是我总觉得
神啊，他是看重我们的身份的。只要我们自己啊，真实的回到主面前，真实的悔改，真的要求主啊，怜悯和带重新的带领我们，仍然有机会啊，神仍然有机会给我们呢、恢复到我们应有的那个身份和地位来。好，这个雅各啊，听见拉班的儿子有话说啊，说啊，雅各把所有的、都夺去了，那么。于是他看到了拉班的妻子大富不前啊，这个显然呢，以前还会对他这个笑颜逐开的，这个原因是嘛？他带来好处嘛，他带来好处，他的这个拉班是算定的啊，所有的一切啊，都是因为啊耶和华赐福给雅各，所以呢，顺带着啊赐福拉班啊，这个拉班自己也这样说。然而啊，耶和华在这个时候对雅各说话了：你要回到你祖你父之地，到你啊亲族那里，我必与你同在。这个是啊，这个雅各、啊。自己啊是个基督徒第三代，祖父这个祖父啊亚伯拉罕啊，他是啊常常啊听见神的声音的，啊常常啊与神啊有连结的啊，甚至于连结的就像一个好朋友一样啊，啊主每代你有一人。如朋友亚伯拉罕，你看这个如朋友一样，哈哈亚伯拉罕啊，这个哎，以撒呢？以撒也是啊，这个跟主的关系还算不错啊，这个从小都是啊在基督里面成长的啊，也是神的这个父神的独生爱子。啊，又是啊，这个能够为了神的缘故啊，这个背负十架，然后背负那个柴火嘛，然后、啊、甚至于、啊、顺从至死，也没有反抗过，哎，这个都是不容易的。你也看到啊，当以撒啊到的这个基拉尔的时候，他还想要南下到埃及去，每一代都有他的饥荒，每一代都有碰到难处的时候，碰到挑战的时候，啊。耶和华神对以撒说：“你不要下到埃及去。”但是呢，这个亚伯拉罕呢，他下过埃及，他是啊，从这个哈兰出来，到了示剑，到了伯特利和爱中间的城之后，没多久他就下埃及去了。所以他这个在世界里面混了很久啊，他根本就不怕那个问题啊。但是上帝也是与他同在，但是以撒就不行。以撒耶和华神啊，了解他的状况，你不可以下到埃及，你就待在这边，你老老实实的。每一代都不一样。你看那个雅各呢？哎，雅各的情况啊，当他出去的时候，当他在那边去抓夺啊长子的名分，抓夺长子的祝福的时候，神并没有亲自向他显现，只是啊。当他出去的时候，到了伯特利，躺在这个石头上睡着了，因为没有力气啊，人的尽头了。哎呀，我都累死了，我还在那边逃命中啊。这个结果，哎，神却跟他才显现，用这个天梯，有神的使者上去下来告诉他，这个是天的门，神的殿，天的门，神的家的意思。好，那个是他头一次与主的相会。现在呢，经过了这20年了，耶和华神再一次对他说：“你要回你祖你父之地，到你亲族那里，我必与你同在。”弟兄姊妹啊，这个是何等大的一个祝福啊！神的纪念，即便我们20年都不知道自己在哪里。我前阵子到了 Church in Las Vegas 的时候。哎呀，我本来啊都觉得这个地方啊没有一个教会是让我能够比较有那个感动的啊。我觉得拉斯维加斯你来住在这边好像就觉得就是索多玛和摩拉的那个罗德一样。
虽然是艺人，干嘛就坐到这里来啊？哎呦，我常常有这种感觉，所以有时候啊，我都很不希望住拉斯维加斯，我就是宁可住到远稍微远一点的 Henderson，也不愿意去住那边。然后这个 Henderson 呢，可能加索尔一样，哈哈，虽然靠近，确实不是同一间。哎呀，在那一次啊，上个礼拜啊，我真是有很大的一个悔改啊。哎呀，弟兄，一位年老了80来岁了吧，都至少七八十岁了。他站起来，他分享神的话，他做了见证。他说啊，我这一生中56年啊，离开主，56年了，天哪，都比我们都还老啊！哇，56年离开主，他听他只回想。56年前，他曾经呢，他的家人呢是爱主的，然后也跟他传过福音，他也曾经去过教会，但是后来就离开了，流失了，就是啊，堕落在这个世界里面。你看看那个拉斯维加斯能够堕落多久的时间呢？50几年的时间可以在现在那里面诞生，真的是怜悯他，居然借着这个教会啊，把他再一次带回来。如果这个教会很远呢，我看他都不回来了，就是因为这个教会就在他身旁，他还有机会回到主面前。哎呀，现在回来已经6年多了，很爱主啊。然后他就做见证，他是怎么样去看望另外一位，这个是外国的朋友啊，这个白人弟兄，啊，离开主40年了，哇，天哪，他们的数字都这么长了。这个地方啊，这个可以让人呐，这个到浑浑噩噩，这个终身不解了，大或者终身不解了，就在这样的一个俗世的这个娱乐之都里面，人真的啊醉生梦死的。哎呀，我听了那位白人弟兄站起来交通的时候，我听了，哎呦，这个也是40年，现在他这个开这个卡车为生，有时候开巴士。哎呀，这2个老人呐、啊，这个这一个去载老的，还去载这个年轻的，让他能够顺利来教会聚会，不要总不能开了一个大巴士来教会吧？所以这个实在是我看到哦，原来神在这边安排教会有他的原因啊，如果没有这样安排，这些人怎么可能回来呢？这边人连哪里都不知道，教会的门在哪里都搞不清楚，所以神啊，这个真的是在每一个地方都有他特殊的美意。昨天呢，有这个周同谋牧师他们的团队啊来看我，哎呀，很喜乐啊，问了很多问题，那么很有负担，那么进到这个我们这个工作里面，那么就邀请我去他们家吃饭，结果呢，哎呀，那位姊妹的牧师竟然是我老同学，哈哈，真的是，那老同学很开心啊，听说他们也把我请到他家去了，那赶快这个罗牧师就特别来，赶快看看我，哎，我说你这个不是以前在这个 Cerritos 吗？现在来到那个拉斯维加斯已经很久了，我看到你那时候是读书的时候，偶尔就来到这边，然后他就跟我讲了好多他在这边所经历的故事。哎呀，我现在才知道神预留这个地方实在是为了还有一些像罗德这样的人要拯救啊，真的是。好，求主纪念了。雅各，这个耶和华神向他显现，对他说话，这件事是何等的重要。弟兄姊妹，耶和华神有没有向你说过话？有没有向你显现过？你说，哎呀，有啊，他跟我们教会的牧师可很好啊，那跟你没什么关系，是你牧师的经历，跟你呢，你可沾一点光是可以的，但是你自己本身能不能跟主建立一种亲密的属灵的深情的往来的关系呢？这个恐怕很难，还老远呢。你说雅各信不信耶和华？信，
但是他跟耶和华关系有那么深吗？没有，除了他这个在这个伯特利那个时候上去下来的天梯主动的来安慰他，指引他，告给他力量，教他说不要怕，只要信。那么他在那时候也向主人许过愿呢、啊，如果你让我平平安安的回来，我就把你给我的十分之一奉献给你喽，是不是？也曾经讲过这个话。但是后面呢，有没有继续与神同行呢？有没有继续啊，跟神呢、啊，每天的像我们这样的过日子呢？没有，多长的时间呢？20年，在那边被这个怎么样，被磨练着。后面你就看到他在20年做了什么。哎呀，一个养尊处优的这个大家公子啊，哦，不是大家闺秀啊，这个这是公子哥，高富帅型的。结果呢，居然呢、啊，被迫天天去搞这些东西。羊群牛群，哎呀，这个一大堆的有的没的事，哎呀，被野兽吞吃了还要补齐，哎呀，各方面的情况，10次被改了工价，这个拉班都有理由，哎呀，雅各啊，雅各啊，你这个20年是怎么过的？神是有没有眷顾你啊？没有眷顾也不可能。拉班说，我算定了耶和华眷顾我是因为你的缘故，对不对？所以神的的确确眷顾他，但是他有没有很在意神啊？这个是另外一件事啊。神爱你是一件事，你爱神是另外一件事啊。耶和华神再次向他显现，他这一次听下去了。那20年听得下吗？我看也，即便啊神怜悯他，也到他这边他都认不出，忙得要死，天天的柴米油盐酱醋茶，老婆孩子啊这个什么都全部都得管，孩子还不止一个呢，我忙得要死，一个人要喂养全家人的每一张张口的嘴，呵呵，那你要怎么活？雅各这个日子都不知道怎么活下去啊。啊，他听见耶和华说要离开了，他就觉得这是神的时间，这是神的季节，这也是神亲自的带领他说话了。他把他老婆啊拉结跟利亚都带来，所以拉结利亚哈、啊，这个打发人去叫拉结和利亚到田野羊群那里来。那表示啊，拉结和利亚是住在帐篷里，雅各啊是在那个田野羊群这边呢、啊，神向他显现说话的，也就是这个神是跟他个别的说话，不是那边团体的大家都说。好，弟兄姊妹，老师现在跟你们交通啊，是啊，不是个别的说话，而是团体的说话。你自己要有跟主之间要有一个亲密的关系。能够听见神向你的说话，这个是很重要。好，对他们说话了，到了田野来，啊，我看啊，你们的父亲的脸色啊，向着我已经是不如从前了。然而呢，我父亲的神向来是与我同在的。其实你们也知道啊，我已经尽了我的力量服侍你们的父亲啊。你们的父亲是怎么对待我呢？痛欺哄我10次。改了我的工价，然而神却不容他伤害我，害我，是不是啊？这个啊，这个叫吃里扒外的这个两个女儿啊，这个我们嫁给了这个雅各，这个雅各这是为了我们的缘故啊，一个做了7年，另外一个再做7年，然后呢，为了这个家。然后又得再做6年，哎呀，真是辛苦啊，真是不容易啊，啊，那好，他这个雅各、啊、又说了，继续说，如果拉班啊向我说有点的归你做工价，他想说、啊、有点的很少、啊、那就归你给我做工价，羊群所生的居然都有点，那如果改了。
那不行，有纹的做归你做工匠啊，不能都是有点的。结果呢，生出来的都有纹，所以啊，无论他怎么想，神就把你们父亲的牲畜就夺过来赐给我了。这是神给的，我们人能做这个事啊？好，我就告诉你啊，我就真实看见什么。当这个羊啊，在这个交配的时候哈，配合的时候啊，我这个梦中啊，就举目一看，我就见那跳那个母羊的公羊，居然都是有纹、有点、有黄斑的。神的使者后来在梦中向我呼求说，呼叫我啦，雅各，雅各，哎，你有没有反应啊？我在这里。他就说，你举目观看，跳母羊的公羊都是有纹、有点、有花斑的。凡拉班向你所做的一切，我都看见了。我是谁啊？我乃是伯特利的神。啊，因为你在那里用油浇过柱子，来跟他提醒啊，20年前你做的事，向我也许过愿，许过愿，许什么愿呢？好，你今天现今你就起来吧，你就离开这地，回到你本地本族家吧。你回家了吧？这个时间到了。好，你所做的一切我都知道。拉班向你所做的我也知道。我乃是耶和华，我是亚伯特利的神。哦，你曾经与我立过誓约的，你别忘了。好，你现在可以回去了。那拉杰和利亚一听，哎，这个孩子都生那么多了嘛，对不对？利亚生的这个7个，拉杰也起码有一个，就回答了雅各说了，在我们父亲的家里面，还有我们可得的份吗？还有我们的产业吗？啊，这个雅各先搞定这个最重要的。这个 smile，这个希望他们的这个投诚啊，这个曲也起义投诚的、啊。好，那我们岂也不是被他当成外人吗？为什么？因为他把我们给卖了，吞吃了我们的价值啊！我们本来在家里面，我们有很多的产业，结果呢？他就把我们当外人呐、啊，反正你们是嫁出去的水，泼出去的水，是不是？就是这样子。好，那神既然从我们父亲所夺出来的一切财物，那就是我们的，那就是我们孩子们的。现今凡神所吩咐你的，你只管去行吧。所以这个妻子啊，是对丈夫啊，真的是你。一面是顺从，一面是啊，也是啊，这个从这个实际的状况下着手，看见了这个，他父亲待他的，待他们的不公嘛。好，所以啊，取得的这个妻子们的谅解和支持以后啊，雅各就起来了，二话不说。把孩子们、妻子们全都骑上了骆驼，带着他在巴旦亚兰所得着的一切牲畜、财物，就往迦南地去了。去哪里啊？去回到他父亲家中了啊。那时候啊，拉班啊，因为啊离他很远嘛，3天的路程，对不对？那么都不知道一件事，还在那边剪羊毛呢。当时啊，这个拉杰在离开前呢、啊，还特别去偷这个拉班家中的神像，这个事情有一点奇怪。如果拉班的这个羊群离那个雅各那么远，3天之久，这个拉杰是怎么会一下子就偷掉呢？所以这个是有几个可能性。第一个呢，就是啊。这个虽然雅各啊是那个地啊是，拉班特意留给他让他放牧的，但是那个地本身还是谁的？拉班的。那拉班在每一个地方都有他的这个帐篷或住处，所以啊
这个拉姐才有机会偷了她父亲家中的偶像。这个雅各呢，背着拉班走了，不告诉他，为什么不告诉他？把他那个讲了，不告诉啊，反而还走得了，那告诉他的就是走不了了。他呢，乃是带着所有的都逃跑了。他起身跑过了大河，跨过了大河，面向基列山。哎呀，走过了3天3夜之后啊，才有人告诉拉班，雅各跑了，这边什么都没了啊。这拉班一看不对，带着他的弟兄们追呀追呀追呀，追是干嘛呢？生气。还是你雅各根本不应该带走我所有的东西，他认定雅各所有的无非都是他的。你雅各什么空手来到这边，你能活到现在，有吃有喝有老婆有孩子，那都是我给你的。追在这个基列山上啊，是追上了。基列山已经非常靠近南边了。也就是已经到了迦南的附近了。夜间，神亲自到拉班那里，在梦中对他说话：“你给我小心，你不可以跟这个雅各说好说歹，哎，直接跟他 take to thyself, like thou think not to Jacob, either good or bad。”给他警告，麻烦你追上雅各。雅各在山上啊，这个小孩也那么多个，太太也是老弱妇孺的，就在山上啊，直搭帐篷了，睡觉，隔天再启程。拉班和他们众弟兄也上了这个基列山，也同样的直搭帐篷。这个时候啊，他去找他说话了：“你做啥事啊？你背着我偷走啊，偷偷跑了？你把我的女儿们带走了，那好像是用刀剑那个掳掠走一样啊！我告诉你啊，你为什么暗暗的逃跑？你为什么偷着走？你必要告诉我啊！你告诉我，我还可以欢喜快乐、唱诗、击鼓、弹琴的送你回去呢，会吗？会，他就会这样的感了。你是不容许我跟我的外孙儿女女儿亲嘴吗？”你所行的真是愚昧呀、啊！全部都责任都怪在雅各身上。我告诉你，我总原有能力要害你的，我可以有能力把你杀了。只是你父亲的神昨天晚上啊对我说话，你要小心，不可与雅各说好说歹啊！所以呢，我才放过你啊。现在啊，你虽然想你夫家啊。我猜想你为什么想他走啊？是你想你父家嘛？你想回家嘛？你不得不去，但是你为什么又偷了我的神像呢？啊，这个问题来了。别人本来啊，一件事很单纯的啊，放了他就没事。那但是又多了一件事，谁搞的？拉姐搞。至于你，这个雅各就回答了，拉班说啊。恐怕我如果告诉你，你就把我的妻子、你的女儿把从我这边夺走了，所以我才逃跑的。至于你的神像啊，怎么我也不知道啊，你在哪里搜出来就不让他存活就对了，绝对是听你的。当着我的众弟兄，你认一认吧，在我这边有什么东西是你的，拿去啊！因为啊，雅各根本不知道拉姐偷了那些神像。这是啊，真的，拉姐啊，有很多的责任要负。哎呀，拉姐进了雅各，为什么拉姐要去拿那些神像呢？她对那些神像情有独钟，她不是完全信靠耶和华，不然怎么会犯这么奇怪的错呢？根本不应该犯的。我记得，近28年前吧，哎呀，老师在台湾，这个传扬福音的时候啊，有一个家，台湾来了，哦，我跟他们传讲福音的时候，他们非常感动，
哎呀，到他们家去哦！我一看那个，一走进门啊，哦哟，那个一个房间里面的偶像居然是多大，你知道吗？居然是那个房间的接近1/4以上都是偶像，那个供桌啊，各方面，哇啊，这个走路都要边边的走啊。哎呦，我就说，这个，你们，我那时候也不会，也学习要怎么样照顾人，所以啊，没有特意的跟讲很刺激的话，就是啊，说这个是偶像啊，这个是不好的，如何如何的，我就用其他比较能够带领他们的话来跟他们说，喂养成犬，当时他们还是在拜偶像。过了大概1个多月以后啊，突然之间跟我讲说，林牧师，我们已经把我们家中的那些偶像全都拆掉烧了。哇，这个不得了啊！你都知道吗？那些偶像啊，在美国哦，能够买得到啊，起码10几万美金呢。居然他们敢于烧掉，而不是送人，这个实在是不简单的，不简单。但是拉杰却不知道。拉杰却要偷那些神像，多么得罪神呐、啊！好，老板，一听啊，他就知道了。好了，那我就进入雅各的、利亚的两个使女的希帕跟那皮拉的这个帐篷里面，都进去了，没收到。从那个利亚的帐篷出来，进入到拉杰的帐篷，这个拉杰呢，把这个神像藏在骆驼的这个陀螺里，这个啊，就坐在那个上头睡着嘛，啊，他摸了这个拉班摸遍的那个帐篷，没有摸着，怎么样都找不到，拉杰都要父亲啊，塞奶了啊，这个撒娇了，哎呦，我现在身体不便。啊，实在不能在你面前起来，求我主你不要生气哦。那个拉，只要是因为这样啊，拉班怎么收都没收到。这个时候啊，雅各终于逮住机会了，发怒了，斥责拉班：“我有什么过犯，有什么罪过啊？你竟然这样火速的追我啊！啊，你摸了我的一切家具，你收到什么吗？”你可以放在你我弟兄的面前呢，叫他们在你我中间辨别吧。Betwixt us two 啊，Betwixt us two。他说啊，我在你家里啊，这20年，好，这个时候终于啊，一股气啊，就那不打一出来，这一次就发了。我搞了这20年，你的母绵羊、母山羊有没有掉过胎的？没有。你的羊群中的公羊有没有被我吃掉的？没有。好，我都是中规中矩帮你办事，没错吧？哎，碰到一种意外，野兽来了撕裂的，我没有带来给你的话，我还得自己赔上。无论是白日是夜里夜，被偷走的话，你都跟我是索要。你也没有想说，我也没偷你。我有没有吃你的？我有没有偷你的？是他自己被人家抢走的、偷走的。那倒霉的是谁？仍然是我。哦，被偷走的不是你的财物啊，是我的吗？但是啊，你仍然向我索要啊。我白日受尽这个甘蔗，黑夜啊受尽的寒霜啊，我都没有办法合眼睡着。我常常是这样子啊。哎呀，老师啊，最近这个感觉有一点像。白日黑夜，哎呀，不得合眼，这是有一点意思。我这20年呢、啊，在你家里为你两个女儿服侍你14年之久啊，你还不满意啊？娶一个老婆搞了14年，什么意思啊？我告诉你啊，1年就是啊30舍克勒，10年就是300舍克勒了。再加个4年，
4×3，120，300+120就420克勒，你知道那是什么天价？哎，弟兄姊妹，一个舍克勒值现在哦，大概是1800美金，算一算喽。你有计算机吗？你自己就算一算你就知道了。哎呀，他吃的是什么苦啊？这个是千金哦，一点都没错啊。420个舍克勒乘以1800美元。75万6000多块美金啊！我的天哪，为了要娶这个两个老婆，你乘上这个6.5了，490万人民币啊！你娶这个了，我竟然听到这个有一些人呐、啊，哎呀，什么嫁妆50万、20万、30万、100万啊，这个都已经很夸张了。我们亲爱的雅各，接近500万。实在是不容易呀、啊，弟兄姊妹，为了你的羊群，我还得服侍你6年。你在这6年之中啊，10次改我的工价。6 years for thy flock, and thou hast changed my wages 10 times。先期是我跟你讲有斑有点有指纹的，怎么样怎么样，有不同的你要给我，结果呢？那当你发现了不对劲啊，怎么样，是都是这种的，你就给我改了。你说哦，只有点的才能给你，啊，那就伸出又是都点的。那他反一下，啊，那只有文的才能给你，那你们又生成文的，怎么样说都不是他的，有一点意思吧？哎呀，若不是我父亲以撒所敬畏的神。就是亚伯拉罕的神，他是与我同在的。哦，他这个时候有主观经历了，不是只是啊客观的知道他所信的是耶和华，而是他有亲自的感动，因为是我父亲、祖父所信的神、所敬畏的神与我同在，我才能得到这些啊，不然你如今必然打发我空手而去。我对你太了解了，我对你太了解了，你会怎么做啊？你是一点情面都不给的，你以为你有多好吗？我早就让把你给认清了。你今日如果不是因为我的神，你早就让我打发我空手而回呀，空手，连我老婆孩子你都不给我留的。神看见我的苦情呐。God had seen my affliction and the labor of my hands and rebuked thee yesternight. 好特别的，他说啊，神看见我的苦情，他也看到我的劳碌啊，他知道我手里面的工作是何等的勤奋呐、啊，所以就在昨夜啊，责备你了、啊，他 rebuke you，责备你，叫你不可以这样子。啊，那拉班也没话讲了啊。那回答他说：“那这样吧，我告诉你，这女儿是谁的？我的女儿。这些孩子是谁生的？我女儿生的，当然也是我的孩子。你现在有的羊群是谁的？也是我的羊群呐、啊。凡死在你眼前的这一切，全都是我的，难道不是吗？你有什么是你的？你来的时候是只身一人，你什么是你的？”好，我的女儿，并他们所生的孩子们啊，我今天还能够向他们做什么呢？啊，What can I do this day unto this my daughters, or unto their children whom they have born？啊，我能对你，我的女儿做什么？说好说歹吗？我对我的外孙啊，能够说好说歹的吗？都不可以啊！哎呀，我可不会做什么坏事的了。那这样吧，来吧，你我二人可以立约吧，做你我中间的证据。立什么约啊？这将来啊，和平相处啊，你不要一直纪念我这20年对你不好。
哎呀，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嘛。要不是我这个老丈人对你这样子，你怎么会成功呢？你怎么会成长呢？啊，所以虽然讲起来有点怪，但是他就这意思啊。嗯，来，做证据。啊，雅各拿了一块石头立作柱子了，对众兄弟说：“来，我们都一起堆石头，以石为证。”你看到这个石头那么一大片的，那就知道我们做过这个誓言，这个石头不会是凭空跑来的。他们拿着石头来堆在一起，大家就在旁边吃吃喝喝了。老板就称来那个地方啊，叫什么伊加尔哈萨萨哈杜他。这个伊加尔萨哈杜他啊，这个老师稍微跟你们讲一下。这个是亚兰文呐、啊，什么意思啊？亚兰文的以石堆为证的意思，以石堆为证的意思。那么雅各称它为加肋德，加肋德不是亚兰文，而是什么希伯来文，意思是什么见证的石堆，所以这两个词是一样的词。好。那米斯巴后来写的啊，就是啊守望者的意思，也就是说，他们用一个石柱和一个石堆作为立约的见证。那么拉班呢，是呼唤众神来做见证的，但雅各仅仅向这个耶和华神起誓。阿门。这拉班啊，到了最后有没有原谅这个雅各啊？啊，其实没有哦。他没有跟他和好啊，他只跟他的女儿和外孙亲嘴，没有跟雅各亲嘴啊。而且签订的合约是互不侵犯条约的，这是什么？是亲属吗？不是亲属的关系啊，这互不侵犯啊，是不要成为敌人就不错的意思啊。这个肋加德就是以石为堆，又叫做米斯巴。啊，什么叫米斯巴啊？这个刚才我们有讲了啊，米斯巴啊，就是瞭望台，从这边就可以看到很远，因为它这个是基列山顶啊。这个在基列的地方啊，在拉班的石标处啊，亚伯渡口的北面啊，这叫米斯巴，米斯巴是瞭望台之一，瞭望台之一。好，以石为堆，又因为在高山上成为瞭望台了。好，这个意思是什么？我们今天分离以后啊，愿耶和华神在你我中间鉴察。你如果苦待我的女儿吗？又在我女儿之外再另娶其他的妻子，虽然没有人知道。我也不可能知道啊！现在又那时候又没有这个 email 啊，又没有这个电话，这根本没办法知道的。唯有神，有神在你我中间做见证啊！那么拉班又说：“来，你看我在你我中间所立的这个石堆和柱子，这个石堆呢就会做证据，这个柱子也会做证据的。他们都是 witness 啊，都在做见证。”我绝对不会跨过这个石堆去害你，你也不要跨这个石堆来找我麻烦，啊！但愿耶和华的神，拿鹤的神啊，拿鹤的神呢，就是父，他这边呢是这个另外的，还是他们父亲的神在你我中间判断，啊！耶和华的神，亚伯拉罕的神是只有一位，就是耶和华。但是拿鹤的神呢就不一定了，知道这个他拉就是亚伯拉罕的父亲啊，以前在加勒底的时候，是不是拜偶像的还做偶像的人，搞神龛的人呢？只有是亚伯拉罕从那样的环境中被蒙神拣选呼召出来的贵族。好，于是就亚伯拉罕，雅各就指着他父亲以撒的神所敬畏的神起誓啦。也就是说，这个拉班说的哦，是耶和亚伯拉罕的神是耶，这个耶和华，
南鹤的神是一大堆其他神，他这个哈、哦、两个他知道是不同的，所以我在他们面前起誓判断一切，但是雅各却只是他父亲所敬畏的神，就是亚伯拉罕的神起誓，他没有向着其他的神子任何示弱。后来呢，又在那个山上啊献的祭，请众弟兄们呢、啊、一起吃饭吧。哦，他们吃了饭，便在山上啊住宿了。是谁呀、啊？Hello，this is him. But I'm busy right now. Could I call you back later, or you call me later? Probably half an hour. All right, sure, no worries. May I know who is calling? This is Joe from the Design Beast Customer Success Team. What is that for? Design Beast. Oh, that's great. That's great. Okay, Yes, give me yes. just call me back later. Okay, are you Paul? No, this is Joe. Joe. Okay, that's fine. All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Okay, yes. Okay, 那个这个谁讲到哪里好，他们先去以后请。弟兄们吃饭啊，这和解和解吧。吃了饭就在那边住，再住一夜。清早起来，拉班就跟他的外孙女儿，哎呀，吻别了，给他们祝福，却不跟那个雅各祝福，回到自己家去就是了。好，来，我们看32章啊，雅各急于去行路啊，神的使者就见到了他。啊，这个在过程中啊，这个再一次经历神，他之所以出来，是因为耶和华神向他显现说话，叫他要离开了啊。这个中间呢，又虽然不是跟针对他，但在夜间呢、啊，也帮助他向这个拉班说，不要说好多来的事。结果在行路当中啊，耶和华的使者，神的使者就遇见他了。哎呀，这个雅各啊。这个神的使者 angels 加了一个复数啊，你要知道不是单一的一个神的使者，是神的使者们啊，天使们遇见他的意思，所以雅各才说，哎呦，他看见他们啊，就说这是神的军兵啊，this is God's host，and he called the name of the place Mahana。好，这个就很有意思了。这是神的军兵，给那个地方起名叫什么？马哈念。什么叫马哈念呢？神的两营军兵的意思。记不记得马哈念呢？弟兄姊妹，老师以前讲过很多次啊，关于这个歌中之歌第6章的时候啊，就说啊，你们看这个耶路撒冷的这个佳偶啊，良人与佳偶。啊，这个佳偶变怎么样？啊，你们看这个女子啊，是何等的幸福啊！你要叫她苏拉密女了啊！你们为什么观看苏拉密女，如同观看马哈念的两营军兵啊？就是这个意思啊！两营军兵，哎呦，你要知道这个两营军兵的马哈念啊，就是啊，他胜过这个以扫的路。我告诉你啊，是神先给他显现，先显现出了两营军兵的那个样子，然后他起名叫马哈念呢。后面呢，他就用同样的一个这个策略，那面对他的哥哥以扫。哎，这个是不是他自己发明的？我看不是，可能是上帝啊特别给他的启示。后来呢，雅各啊就打发人呢、啊，前往西尔地去啊。他是先看到这两营军兵，然后再打发人去找他哥了啊。这个地啊是哪里啊？以东地，啊，去找找他哥哥以扫。对，吩咐他们说：“你们碰到我主以扫，我主以扫哦。”你看看，在下人面前都这样讲得很谦卑了。我主以扫，你要说你的仆人是你的仆人，雅各是这样说啊。我在拉班那里寄居，直到如今。我现在有一些牛，
驴羊群普威，现在呢，我打发人呐、啊、过来跟你报告，报告我主啊，为的是要在你眼前蒙恩呐、啊，愿意啊你重新容纳我回来啊，回到家里面呐、啊。打发了人回到雅各那边，说道："好啦，我们的的确确到你哥哥那里去了。你哥哥以扫啊，带着400人正迎着你来啊！我的天哪，有没有原谅他？绝对没有，绝对没有。哎，你弟弟啊，20多年没见了，现在终于要回到家，你带个400人兵干什么？318就可以把四王打败了，400是干什么？杀掉他的意思啊！"哎呦，这雅各啊，甚为惧怕。为什么惧怕？太了解他哥了。哎呀，愁烦呐，愁烦呐！为什么？他知道啊，跟他哥怎么打是打不赢的，就把那与他同在的人口啊，哎呀，人、羊群、牛群、骆驼，这个分作两队。哎呀，两营军兵嘛，他看到了，那他就干脆照着做。他说啊，倘若啊以扫来攻击击杀这一队的话，那剩下那边赶快逃啊！若是啊他这个攻击那一队的话，这一队就赶快逃的意思啊。哎呀，哥说啊，哦，耶和华，你是我主耶和华的神呐、啊，我父亲以撒的神呐、啊，你不是曾经跟我说过吗？叫我回到我的本地本族父家去吗？并且说应允我，你要厚待我吗？啊，你是有说过啊？谁难道不知道？当然知道。你向你仆人所示的一切慈爱和诚实啊，哎呀，其实我是一点也不配的。你看啊，雅各开始谦卑了，有没有？开始谦卑，不是说什么东西都他应得的，他也知道。哎呀，那些羊如果没有这些神迹奇事，也不是他的。他说啊，我以前呢、啊，只是拿着我自己的杖呢过的河，过的约旦河。那如今呢，我却成为两队了。我刚当初20几年前，我是一个人。哎呀，经过了这个伯特利神的殿前，天的门神的殿，神的家。然后我过约旦河的时候，哎呀，那时候我才一个人呐。如今我居然成为两队了，两营军兵了，求求你啊，救救我啊，脱离我哥哥以扫的手啊！我哥的手段呢、啊，我不是不知道，他的凶残啊，我也不是不知道啊。他，哎，你知道哈、哦？你看到一只兔子，好好的活跳跳的，可爱可爱的，突然之间那个猎人啪一下就用箭把它射死了。你知道这个猎人有没有什么仁慈之心呢？根本没有，他看到那个生物啊，就觉得是他的，他就吃掉了，弱肉强食那种型的，他会对我好吗？他就一口把我吃了就是了。哎呀，求你救我啊，脱离我哥哥以扫的手啊，因为我实在怕他来杀我，我知道他会杀我的。他会连着妻子带着儿女一同杀掉了。我以前呢、啊，小时候我读这一段呢、啊，我总是觉得事实没有嘛。他哥哥好好的，他哥哥还抱他，他怎么这样子说他哥呢？啊，这个我常常是讲，这个雅各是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啊。实际上他哥哥啊，比他好多了。我小时候是这样想。等到我越长大越觉得不对劲，这个故事啊，要不是神在中间啊转变，根本不会有这种结局的。他说啊，神啊，你不是曾经对我说过，我必要厚待你，使你的后裔如同海边的沙吗？多得不可胜数吗？当夜啊，这个雅各就在那里住宿。从他所有的物中拿起礼物啊，想说啊，哎呀，
不容许我带着400人呢，去这个吧，我挑一些好的东西送给他吧。啊，这个，他之前呢，向耶和华神所祷告的啊，是你要为了你自己说的话，你要负责任呐、啊。你说你要厚待我啊，你说我的后裔要如同海边的沙，多得不可胜数啊。那你现在我哥就要来杀我了，你要出面了。好，这个部分神会不会做？神会做，但是他有没有做什么事？也做了什么事？他做什么？拿着上好的东西，这个能拿的就拿出来，来列出礼物清单啊。母山羊200只，公山羊20只，公绵羊200只，公绵羊母绵羊200只，公绵羊20只。奶仔的骆驼30只，各带着这个崽子，这个骆驼这个30只还在带各带的崽子啊，30的就60只的嘛。那么母牛呢40只，公牛呢也有10只，母驴呢20匹，驴驹子10匹。哎呀，每样各分一群，每样一点一点的哈。He delivered them into the hand of his servants, every drop by itself. 每一个都有一点，交在仆人的手下，对仆人说：“你们啊，在我面前的前头上面过去，使那个群与群之间相离开，有一点空隙，不要太近，太近了，一网打尽；远的话，那好，搞不好还有一点帮助啊。”还可以啊，不会一下子死的那么快嘛，这个，对于那些仆人说啊，我交给你们，你们呢要在我前头先过去那里，你们呢使群呐与群之间呢相离都要有空闲的地方，又说啊，又吩咐那些进先走的那个比较早走的那些人要说什么。要面对啊，我的哥哥以扫的时候啊，将当他遇见你们的时候，问你说你是哪家人呐、啊？你要往哪里去啊？你前头这些东西是谁的？你就要讲这样的话，每一个都要学习这样讲，很谦卑恭敬的讲。哎呀，这是你的仆人呐、啊，雅各的，你的仆人呐、啊，是要送给我主以扫的礼物啊。他也自己也在我们后面呐、啊。哎，弟兄姊妹，你这个人呐、啊，这个以扫的个性啊，耷拉了的，这个他性格上面啊，不修边幅，也不在意长子名分，有的吃有的喝，这个卖掉长子名分他也无所谓，因为什么？他根本不靠那个吃，他就靠他的全身的武力就够了。啊，就是爱怎么样就做怎么样，完全是按照他的这个肉体的需要来做事的。我看到女人好看，吓人，管她是怎么样，先娶来再说，是不是这样？哎呀，这个我的弟弟啊，害了我不少。当初啊，他欺骗我长子的名分，后来呢，又把我的祝福都这个挪走了。我现在我老妈不在。我爸一个人眼睛都这老眼昏花的，我没有帮他看着好的。我现在就来对付你，我带400个兵丁来过来。对，好了，这个。哎呀，你的仆人雅各的东西是要奉献为我主以扫的礼物，他自己也在后面跟着，有吩咐第二、第三，甚至于一切赶出牲畜群畜的人呐、啊，通通这样。你们只要遇见以扫的时候，也都要这样对他说话的，并且你们要说什么？你的仆人雅各在我们的后边。夫人多么谦卑呀、啊！以前还要想着跟他抢长子的名分，我是你老大，
现在呢，我是女仆人。哎呦，真是有变化。这个雅各啊，心里说啊，或者啊，我可以借着我前头去的这些礼物啊，解解他的恨，然后再见他的面，或者啊，他能够容忍我、容纳我也不一定。我知道我自己以前呢，对不起他，我是很清楚的。哎呀，但是啊，我希望他就接受这些礼物，还有我谦卑的说话，就赦免我吧。于是啊，礼物先过去了。那夜啊，雅各啊在队中啊住宿，他夜间爬起来睡不着，带着两个妻子、两个使女、11个儿子都过了雅伯渡口啊。夜间啊，这个过去了，你过去啊就很难再回头了。那么这个地方叫雅伯渡，但他呢？打发了这个妻子、子女、11个孩子，全都过了河，打发了所有的通通过去了以后，剩下谁啊？就剩他一个人，就剩他一个人。哎，突然很奇妙，有一个人 ，rest of a man with him。哦，突然在那个地方有一个人跟他来摔跤哎。这个摔跤的时间很久了 ，until the breaking of the day， 天都亮了，他还在跟他摔跤，这个就很奇怪啊。那个人去见啊，自己胜不了雅各，胜不过他，啊，他知道，哎，神胜不过你，有可能吗？有可能，当你印着景象。你不愿意顺服在神面前，神就胜不过你了。神，他自己胜不过他，就干脆啊，给一点好脸色，在他大腿窝摸一把，只是那个一点点的 touch， 摸了一下，他觉得 hollow of his thigh， 哇，这个大腿窝一摸就瘸了。雅各的大腿窝啊，就在摔跤的时候扭到了，这一扭不得了啊！这一扭啊，就一辈子都是那个走路就是歪歪斜斜的、瘸腿的。哎呀，这个啊，那个人说话了，天都要快亮了，天黎明了啊！让我走吧，我不跟你打了。我不跟你摔跤了。雅各说不可以，你如果不给我祝福，我就不让你去啊。I will not let you go except thou bless me。 啊，对，这个抓夺的人啊，那个连根都在抓夺，他那个整个人啊已经被浸泡在那个抓夺的里面。哇，连这个对面的他知道这个人绝对不是普通人，你要为我祝福，你如果不祝福我，我就不让你过。那人就说：“你叫啥名字啊？”“我叫雅各啊。”那人说：“好，你的名从现在开始不要再叫雅各了，要叫什么？不要再叫你天然的名字雅各，你要称呼你的名字叫以色列啊。什么叫以色列？就是因为你与神与人较力都得了胜，叫以色列。”神的王子叫以色列，阿们。这个以色列啊，是上帝胜过的意思。在比努以勒，这个就是啊亚伯渡口摔跤椅的时候给他的以色列的名字，是雅各的第二个名字。不是他自己取的，是神给他取的。他与神较力，啊，都得胜，所以就叫做以色列，就是与神摔跤的人，好不好？那么雅各呢，被神的名改名叫以色列之后，他的后人通通叫做以色列人。建国之后啊，就被分裂成了两南北两国，北国十个也叫做以色列国。哦，大概的情况。这跟这个字有关的，我跟稍微分析了。好，你要叫以色列，因为你与神与人都得了胜，教力都一样。
雅各就问他说：“那，请问啊，你是谁啊？你可不可以将你的名字告诉我呢？”那个人啊，突然回答：“何必问我的名字呢？”于是就在那里给雅各祝福啦。你不需要知道我是谁，我为你祝福就是了。雅各啊，就把那个地方取名叫做比努以勒。什么叫比努以勒？神的面的意思啊。Peniel，Peniel，哇，I've seen the face to face, and my life is preserved。哇，他说这个地方啊是神的面，我居然面对面见到了神呐、啊，我的性命居然还能够得着保存呐、啊。好，日头刚出来的时候，雅各就经过的比努以勒，他的大腿啊，很明显。点了，这个比努以勒老师在1999年的时候，跟那个教会的老牧者们啊，这个一起去的。我那时候是年纪最轻的一个童工。哎呀，我看到那个他们在比努以勒那边讲神的道，直接在那边录制节目，我心里面非常感动。就在那里，就想到啊，以色列啊，曾经在那边啊与主摔跤的事，也是他生命的改变的一个转捩点。比努以勒之前，他的好端端的四肢白体，哎呀，可会做事了。比努以勒之后，他的大腿瘸了，他什么也不行了。日头进来，出来的时候，雅各就经过比努以勒，他的大腿瘸了。因此啊，以色列人从那个时候开始就不再吃大腿窝的筋，这叫挑筋族啊，在中国叫挑筋族。因为筋啊，其实对我们来讲很营养的，很好吃啊，对不对？但是啊，他们不吃筋，所以啊，把最上好的部分就要拿出来，不吃。所以啊，中国人称他们河南的那一群这个亚哎这个以这个这个以色列人呐啊，称之为挑筋族。好了，故此啊，以色列人再也不吃大腿窝的筋了，直到今日，因为那个人摸了雅各大腿的窝的筋。好了，弟兄姊妹啊，老师今天先讲到这边啊。因为这一段的话有很多东西要延伸，今天是不可能讲完的。好，我们就停在这里。来，我把时间交给那个哈娜，你来选的啊。谢谢老师，好的。我看，先交给杨弟兄吧。好的，谢谢老师，辛苦了啊！今天还是讲老师给讲的雅各，在最后的时候呢，雅各要回去见他的哥哥，他的哥哥带着400人，就是要来报仇的。在这里，雅各他也自己也。有一点花招，自己动了个心思，给他哥哥礼物，公山羊、母山羊，公绵羊，还有牛啊、骆驼啊、公牛、母驴都有。但是呢，在他哥哥扭转念头的是以扫扭转杀他弟弟念头的，是神，而不是这些礼物。这些礼物还不足以化解他的恨。神让以扫，没有这个杀人的念头。突然，应该是看到雅各是不是这个。他的腿瘸了，他心中有了一种怜悯，
有一种爱弟弟的心，在心里面，所以他就转了他的念头，然后兄弟俩就相认了，我觉得应该是神在这里做的这样的功，使他是一扫转了这个杀人的恶念啊。我今天就分享这些，下面交给肖霞姐吧。肖霞姐，你听到了吗？方便吗？张妹姊妹，还是交给你吧，时间不早了。好的，我看看微信姐妹方便吗？微信姐妹，启程姐方便吗？长伟都没有声音，能听到。没有声音吗？没有声音呐，我这手机怎么回事？我说话一点也听不到吗？啊，听到了。天哪，我这手机我一直就是说话，可能大家都听不到。现在听到了，感谢主，也感谢老师。我今天上来的也晚，没听多少，就听到老师讲到那个雅各那个要见他哥哥，就是到那个已经就是讲到那个就是他给他分配多些羊多些那些牲畜，就是那个羊，就是还有那些什么骆驼呀，就是给他。那些就是他用他自己的想法啊，因为就是咱们原先也都听过老师讲嘛，就是他哥哥带了400人来迎接他啊，其实他心里也是蛮害怕的，因为他当初他夺取了他哥哥的长子的名分，还有就是那个还有就是也好像没有声音了，你怎么还能被静音呢？说还能给静音了，这回能听着吗？啊，听得到。刚才告诉我静音了，啊，就是今天就是看到那个雅各真的是，他用他自己的方法，但是呢，神也非常的爱他，啊，就是他最后走的时候就是跟神摔跤。啊，神摸了他大腿窝，使他就是瘸了以后呢，就是见他哥哥的时候，就是他哥哥就是非常的就是看到他的落魄啊，就是他哥俩也是互相的就是化解了，就是他哥哥的前面的那个就是心里的恨。啊，真的是，这是神在帮助他，也就是通过这次呢，是雅各，神给他改了名叫以色列，他也就是，这就是像老师也刚才讲到，就是真正的一个就是从人一个的他的一个变化吧，啊，就是能够就是以后就是带领这个就是。更加的就是说的没像就是以前的那个人的一个
全是人的一个狡诈，就是改变成就是像我也像我们现在嗯信徒一样，就是能够变化过来，能够就是知道就是跟随神，能够就是听神的一个声音，能够跟神更加的亲近，这就是我的感受吧。因为我今天听的也不多，这两天真的家里的事情也就是很少就是有机会能上去听，就是听的时候也是有搅扰，因为跟我妈妈在一起嘛，这功夫她睡着了我能听一会儿，如果她不睡觉一直在说我也听不了多少，也非常的亏欠啊，但是也非常的感谢老师能够给我们就是来教导我们，就觉得真的是非常难得，哪怕一天我就能听上十句八句，我觉得也是得着，我就是这样一个感受。就分享这些，苍梅，能听到吗？苍梅，好的，启程姐听到了，嗯，好，好，那接下来，嗯，我来说吧，大家出不来声音有的，谢谢老师，也谢谢弟兄姊妹的分享。其实我没看到说雅各整个的生命的过程已经到了说被改名字了，嗯，说雅各不要叫在雅各，要叫以色列，嗯，所以说看到说雅各是被变化过的生命，我们也都知道说圣经当中一旦叫雅各的时候就说到老我的生命，以色列也看到说是新生的生命，在整个的从雅各在一直从巴大亚拿去母舅拉班家一直到现在出来再见到以扫的时候，整个的生命被变化的过程其实经过了很多，其实让我们最就说在雅各身上所发生的一些事情，雅各是看到是如何被生命被改变到由以前的就是抓到现在的他的谦卑，他在见以扫之前都称以扫为我主，所以说看到雅各的生命的被变化，也看到说他的就是尤其是在母舅家20年，看到说无论是白日无论是黑夜，然后就是说白日受尽干热，黑夜受尽寒霜，不得合眼睡着，这20年就10次改了他的工价，看到说最后他还说若不是父亲所敬畏的神，就是亚伯拉罕的神与他同在，那么他就给母舅拉班说，当时你必会打发我空手而去，就是因为神看见我的苦情和我的劳碌，所以说就在昨夜责备这个拉班，整个的过程当中看到说雅各真的是由起初的就是抢夺到如今的谦卑，又看到说被就是摸了大腿窝的筋，我们也都知道说雅各与神就是使得摔跤，被神摸了他的大腿窝，可能当时我们在读经文的时候因为不明白，但是看到神奇妙的作为，在雅各身上变化雅各生命的时候所做的，为什么要摸他的大腿窝呢？这就使他一瘸一拐，在以扫面前不但保全了性命，也就是说让以扫看到他弟弟，原来就是这20年出去回来的时候，是这么一瘸一拐的，可能就是内心当中就生了怜悯的心，虽然是神就是说是做的，神让以扫就是说有这样怜悯的心，不和弟弟计较。当看到你说假如雅各要是风风光光的就是回来见以扫的时候，相信以扫就是心里还会就是有记恨的心，没有以至于没见到雅各之前他会亲自带领400个人，其实带领400个人是来迎接吗？那就是来要杀雅各的，
那当他看到弟弟一瘸一拐，并且一步一就是一连七次俯伏在地，就是一步一就是磕头的时候，那他就是姨嫂也就心软了。所以看到神真的是奇妙的作为，神真的是我们前面的道路，我们的未来，神都知道都晓得。所以在你我的生命当中，也许就是说像上帝在我们的生命过程当中会安排一些就是高山或者低谷，一些我们所经历的，虽然可能就说不像雅各一样的，但是有一些类似于就是在生命当中像类似于雅各这样的经历，我们都知道凡事都有神的美意，多少时候真的是借着苦难，借着就成为化妆的祝福，借着苦难，借着高山低谷，借着一些环境，神就达到了就是神在我们身上的计划和成全他的美意，他所要在我们身上成全的旨意。所以也非常感恩，让我们更清楚的从雅各身上学到很多的功课，尤其是我们在就是这样或那样的环境当中，尤其是其实想想多少时候我们在读旧约的时候就觉得以色列人就是，尤其是我们想想他在出埃及的时候，在旷野的路上，我都会说，哎，以色列人怎么会这样？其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无论发生的大小事情都是神许可的，也有神的美意在其中。那换位考虑一下，假如把我们个人置身于就是当年的以色列人当中，真的是我们比他们好不到哪里去。所以给我们一个警醒，给我们一个榜样，让我们在未来的日常日子当中，日常生活当中，无论在我们身上发生什么样的事情，真的是我们都坚定的仰望神，依靠神，就像我真的是，虽然诗歌没有出来声音，我们知道耶和华是赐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灾的意念，所以，我们就是，无论，在我们身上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常常以喜乐的心来感恩，那我把时间就交给金牧师。好嘞。好嘞，三十二节的故事特别好，好像就进入到主题了，就是雅各一生的关键的问题。其实三十二章就是雅各从米士巴到比努以勒这一段的故事啊，这一段的故事，有很多属灵的意义在里面，老师其实都讲过。一到八节让我们看到雅各虽有神的保护，但仍有惧怕以扫，就我们今天人也是一样，我们知道自己有神保护，遇到事情我们依然会有惧怕，会有担心啊。但是我们就会看到雅各是如何解决问题。让我们看到九到十二节，雅各是向神祷告求助。很多的时候我们都是跟人商量啊，雅各是跟神啊，跟神祷告。他而且是抓住应许的祷告，我们也要学会神给我们的话语，想起来抓住神的话语来祷告。那么13到21节让我们看到雅各定下讨好那个以扫的策略定下跟以扫讨好以扫的策略。然后22到32节雅各在和神摔跤以后获得了新的名字那么属灵的观景就让我们看到雅各祷告的榜样我们要好好学习雅各的祷告榜样。我们有很多的时候祷告都是错的看他九节的上，你要来好好的学习这些祷告，起码有五个祷告的榜样。第九节的上，求神纪念他和亚伯拉罕并以撒的约。所以说我们很多的时候也要祷告求神怎么样与我们所立的约我们是在恩典约里面，恩典之约里面，所以我们要坦然无惧来到神的面前，把自己的事情陈明，以至于求饶恕赦罪。所以第九节的下让我们看到求神纪念他的吩咐
得有承诺啊，他对神给亚伯拉罕有承诺啊，然后他也有很多的啊承诺啊，然后第十节让我们看到，求神纪念这些年间你对我的恩典。很多的时候我们不会做这样，我们要常常祷告什么，主啊，你给我这么多年多少的恩典，多少的恩典，你有哪些经历了，你就要告诉神说这些我都记住了啊，今天又遇到事情了，也求你怎么在你的恩典中间继续保守与看顾啊，这是很重要。你看雅各就是这样的会祷告。十一节又让我们看到，将自己所面临的难处陈明在神面前啊，这是很重要啊，自己多少年来要解决的问题陈明在神的面前啊。然后今天其实还是圣经，虽然我很熟，但是有时候还会不会运用，也会忘记。但今天老师这么一讲，就让我又重新啊给我们启示目前所要解决的问题，真的是随时随地都在帮助着我们啊。十一节就是他在啊陈明啊，将自己所面临的难处陈明在神的面前。十二节让我们看到，求神怎么成就他的旨意啊，神的旨意要成就，不是他自己的旨意。所以说然后怎么雅各祷告与策略相交的运用啊，七到八节让我们看到他的计划，九到十二节看到他的祷告啊。我刚才就是从九到十二节来看啊，分类给你说他有五个步骤的祷告啊，我们也常常会真的要抓住神的应许啊。十三到二十一节他再计划啊，二十二到三十二节啊与神摔跤祷告啊，你不给我什么祝福我就不会放过你啊，就是一定要抓住神的应许啊，神的恩典。然后呢他是再做计划，是在三十三章的一到三节，透过这样的一个摔跤，他明白神的心意，也得到了启示，哎，他应该要怎样去做啊，怎样的就按照神的意思去做。我们一定有自己的计划是对的，但是透过祷告以后我们有改变了，那么我们就要怎么按照祷告的以后的感动再做调整啊。就像我们一月一号抽玛拿一样，而有姊妹就抽到玛拿，一开始不是那么理解，但是她仔细一想，她正好面临着那些问题，这节经文刚好就是对她说话了，哎，她就马上改变她的态度和自己的心态，整个的事情啊就改变过来。所以说我们要如何得着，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雅各也是一样，所以说一开始我们开老师不是说什么多少什么多少，是不是一直在报人一定要有自己的计划，这是对的，但是你要把你的计划放在神面前祷告，然后祷告以后又有什么启示再做调整。所以说这就是被圣灵感动啊，不是说我们不计划，我们有计划，但是计划完了也是祷告给神，然后祷告神以后又是有很多的感动，哎，就又做调整啊。所以雅各最后祷告的五大转变啊，有啊五大转变。第一啊，25节里从属血气转变为属灵，大腿窝被神摸了一把啊，改变了他啊，使他能够谦卑下来了。第二我们也看到啊，是那个26节啊，其实28也是那里面也是也看到，28章的20至22节里面都有，从求属世的福转变为求属灵的福啊。这个时候我们一开始也是一样，都是来的人都是先求平安求祝福，是不是这样？但是我们认识了神以后，我们就渐渐的知道我们要求属灵的啊，这是我们今天祷告会也讲到的事情啊。所以说我们有
转变，透过雅各我们也在生命的转变。我们每个人除非是家族祖宗信主了，我们就从小跟着信，后来信的我们肯定有一个目标，就是为了说得祝福或者得平安。那么在这样的平台中间，我们渐渐的成熟，渐渐的认识神，要求属灵的了，所以我们会转变。然后第三个，让我们看到28节里面从排挤者转变为得胜者。雅各改名为以色列为以色列，所以说你就看到有神的帮助开始是用人的方式来排挤什么东西都给他讨好以扫，看到以扫带来了那么多人又害怕了。第四，让我们看到30节，28章的16节我们都可以看到，就是三十节里面，从对神的肤浅的认识转变为更深的认识我们基督徒也是一样，前面是听别人，然后有相信那是感官上的接受相信，但是我们必须要去经历神真正的更深的来认识他一定要认识他。第五，31节，从心灵的改变转到外表的改变腿瘸了，心理上改变了，但是外在呢腿是瘸了，好像不好了，是不是？所以我们基督徒也是一样，外在看起来可能跟贫穷的人差不多，也没有比那些世上的人更富足，但是我们的内心改变了，我们灵性改变了，我们有属天的那个存留，又有属天的灵性所以说我们的生命是跟别人不一样，可能外面可能更贫穷可能好像比还不如自己过去，因为懂得了奉献，懂得了把自己献给神，那跟过去不做世界是不一样，可能金钱会少了一点，但是生命不一样了成熟了，更加丰盛了，天国的财富也更多了，所以我们这一群人是要得天上的赏赐，因为我们是属天的人，但是上帝也依然会给你地上的祝福那个雅各不就是一样吗？他说我原来就一个人一个拐杖，但是他回来的时候是两队的人，这一切都是说我不配的，他的祷告你是非常怎么感恩的就是说我们以往都是神啊，你带领过去，我虽然这样不好，但是你依然这样的爱我，那么今天我所遇到的事情我依然求怜悯，求你为我开路你看怎么样，跟主怎么样商量的口气去祷告，这是很重要的非常重要的，希望我们能够明白一些属灵的关键所以雅各被神破碎雅各被神破碎我们也看到他需要被破碎的原因我们也必须要被神破碎。1到2节我们看到他被神保护的证据3到5节我们看到当他仍旧满了肉体的办法和能力3到5节里面我们又看到他老师也是在说了他预备了什么什么。但是他呢第二我们要看到他被破碎的时候3到21节正在尽所能去应付人。然后呢24到28节让我们看到正在倾全力去抓住神，尽量尽自己的全力去抓住神。所以我们今天自己也是一样，一定要抓住神。然后也尽力的去应付所以我们就看到他的破碎一开始是因自己以人的方式去尽力去应付，那么就那个亚伯渡口这个那个跟神摔跤以后他就不一样了
就整个改变了啊，就会尽力的怎么去抓住神，你要是走了我绝不放过你啊。然后呢，时间正在经过黑夜啊，然后22节到24节啊，正在怎么孤独无助啊，孤独无助啊。所以我们又看到啊，他真的是在这样的一个黑暗的时候，他抓住了神，正在这样的一个黑夜里，在无助中他抓住了神。他被破碎的过程啊，24节，在比努以诺遇见了神啊。我也常常说，我是在莫斯科遇见了主，以后就把主看为至宝啊，把主看为至宝，顺服在他的心意里面，我才能够读完3届的神学啊。每一届神学都要3年，都要9年了。何况我是读了10几年，比较笨点，所以呢，要多读，你知道吗？哦，又没有文化，所以呢，上帝呢很有耐心，哦，到今天还是借着他仆人来教导我们，所以我们真的是非常感恩啊。那个他破碎的过程是在那个比努以勒遇见了主，所以说老师也说你遇见了主了吗？不是某人遇见了你，你可能是暂时借光，而不是自己真正能够改变，一定要遇见主。所以说要像雅各一样抓住啊，抓住神啊不放啊，然后呢再讨好神，抓住重点来祷告啊，不是说苦苦的哀求，但是神是让我们去经历啊经历。然后24节让我们看，神来与他赛跤啊，神主动来。神主动来，所以当我们渴慕神的时候，神主动会出手，神主动会靠近你啊，让你去抓他啊，让你去抓他。所以说25节让我们看到神将他的大腿窝摸了一把啊，生命就改变了啊。然后呢，第4让我们看到28节，神给他改名为以色列。很多的时候我们成为基督徒有时候都是不配的，当人说哎呀这个人真是基督徒，你就有福了，你的名字真是改成了基督徒了啊。当人看到你，常常要夸你，哎呀你真的信得好，你真是一个基督徒，你的名字真改了，真是配得基督徒的名字了啊。然后第5:29里面，神给他就祝福啊，神给他祝福。然后他被破碎的结果，25啊，他的大腿窝扭了，31节啊，他的大腿窝瘸了啊，身上留下破碎的记号，身上留下破碎的记号啊。我们今天也是一样，常常会想到过去我是怎样怎样的，这些都是我们经历神的记号啊，经历神的记号。记得今天我们礼拜五啊，笑笑也是在讲过去啊，自己啊怎样经历神啊。所以说我们真的是要靠主得胜啊。那破碎的结果第3啊，他的日头出来，里面有了亮光，31节里面啊，他的日头出来啊，那么就是怎么样，里面有了亮光啊。我看我们的占兵里面就有了亮光了，非常愿意来，也很喜乐啊，说自己今天不会祷告，哎，哪怕是怎么一句两句，但是他怎么样开口了，开口祷告了啊。然后呢来到教会来呢渴慕了，然后呢我也问他说怎么样呢，哎呀他说舒服了啊。这就让我们看到啊，怎么样，日头出来了啊，舒服了啊，然后怎么样，里面有亮光了。我相信啊，他越来会亮光啊，越来越会被神开启他属灵的眼睛啊。所以今天晚上也应该还在平台上吧啊。所以我们真的说要有，对对对对，好，感谢主啊。看听到你的声音我非常非常的感恩啊，为你喜乐，
为你鼓掌。谢谢谢谢谢谢。你的平安，你的亮，你心中有亮光，这就是我最大的喜乐啊！真的是是这样，我们要渴慕神，被神抓着，我们非常非常的喜乐的，一点也不会觉得说时间那个难做，就觉得时间很快，是不是过得很快很快啊？感谢主，我们来祷告啊，因为这张的经本特别的重要，所以我把你们捋捋啊，捋捋，让你们大概有一个老师讲了，你就回忆一下，就会想起来嘛啊，就想起来啊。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和赞美。主啊，让我们要学习雅各，主啊，他是如何祷告，他是如何被你破碎。今天我们的生命必须要被你破碎，在你面前我们要有顺服你。主，我们向你感谢，谢谢你让我们主啊这样的一个主啊罪人被你这样的带领着释放在你的里面，向你献上感恩和赞美。主啊，谢谢你，你愿意爱我们，你愿意拉着我们走你属天的道路，因为你愿人喜乐，你愿人得到你的祝福与平安。亲爱的阿爸父，我们向你感谢，我们今天的人生平安是何等的重要。当雅各面临的要与兄弟解决生命的危险，因为他主你给他这么大的祝福，主啊，十年来他说这二十年来主啊，一人出来，但是两队的人回来。主啊，你岂不会更加祝福他、保护他呢？主，他有坚定的信仰，当他遇见你的时候，绝不放过你。主啊，今天也是一样，你圣灵住在我们里面，我们绝不让你圣灵住在我们里面孤单。我们常常会要与你圣灵来往，因为深深的知道你住在我们的里面，带领着我们。过去我们是何等的愚昧，自己以自己的血气去做事，但是我们今天明白，主啊，要学会抓住我们里面的圣灵，来祷告，来感恩，来赞美，来交通。主啊，我们就向你感谢，谢谢你教导我们方法。主，你给我们鱼池，你还不如给我们钓鱼钩的棒，教会我们如何去钓鱼。亲爱的主，我们就向你感谢，谢谢你的荣光充满在我们里面，开我们属灵的眼睛，让我们懂得如何主啊寻求你的面，如何按照你的心意成就在我们的中间，使我们成为一个平安与蒙福的人，更成为你有用的主啊器皿。主啊，你是我们的产业者，但我们也要成为你的产业者，合而为一才是我们双方的双赢，这是你的心意，让我们能够容神一人。感恩祷告交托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我们来背主祷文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字，愿你的国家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阿门，感谢神。嗯，好，谢谢啊。我们礼拜天平台上依然有啊，可以到教会里的，最好要到教会里是更好啊，更好。好嘞。